节目由滋滋有味他力值加倍有颜有料更任性的小乐滋独家冠名播出。哎哎，这是能听懂了？懂了懂了懂了。怎么打开的？你太聪明了。进进进。神庙武库编码007，这上面是什么意思？007。宴会结束，我会向大家透露一个惊天的大秘密。二皇子，哎呀，快快快快！我觉得二皇子很有可能去过神庙。这把枪是神庙带来的，他的死因是不是跟神庙有关？机器人。我们这里面有机器人，是不是？神庙机器人。哦，这些机器人拥有神庙赋予的特异功能，似乎只要两人配合使用特殊口令，就能杀人于无形，而被杀的人都有一串红色的字符。我在二皇子身上也发现了一串红色的编码，89757。自带有地青梅住所的地址摆放在我办公室的案台上，从那里就可以辨别出究竟谁才是神庙使者。刚刚还有一张纸呢，三张纸，还有一张纸去哪儿了呢？就三张，四张，嗯，刚四张，不是三张纸吗？四张，四张，有一张被人拿走了。谁收了张纸啊？不知道啊。刚才那张纸，二皇子的案台看着我的眼睛，顺走了。你把那个纸拿出来，是在这儿呢。我就想一会儿分析分析。拿出来吧，就是嘛。佳怡哥，刚才你就是藏起来了，我发现了。我就是想分析分析，到底谁是机器人？你玩游戏能不能不要老是提前把自己给自爆了？下一个一个了啊。你咋老偷偷摸摸的？我没偷偷摸摸，我大方摸拿，没人看见呢。关键是。我跟你说，最有嫌疑的一个人啊，就是沙溢哥。你为什么要做一个奇奇怪怪的动作，把这个东西给藏起来？你这是为何？因为你想破坏，你不想让大家继续往下查，是吧？对。这是一个明摆着的点吧？后悔吧你，把你玩到靶子是不是？这绝对是个明摆着的点。那你说你何必多此一举？你什么意思、啊、我承认我搬起石头砸自己脚，我就觉得好玩。据我观察，机器人有两个特征，十分有学习欲望，所以会说出很多新兴的流行词汇，十分喜欢对人进行恶作剧。那就是你啊。我怎么可能会学习？你恶作剧？是啊，但是你是新兴人类、啊、我哪有恶作剧？黄子韬肯定是一个机器人。真逗。我跟你说，黄子韬肯定是一个机器人。为什么？你就是个凶手。Why？ 黄子韬刚刚在上一趴牛栏山的时候，他就问我密码，所以他最可疑。而且他搜集了所有人的那个牌，对吧？只有数字是对上的，两个人才可以杀人于无形。所以你就是其中一个。我发现你脑洞可真是大。他就一直问我你是什么数什么数，我觉得他就是。现在就是怀疑红雷哥和黄子韬。陈萍萍，他俩从头到尾都在一起，就是抢令牌上一趴。对啊，而且这儿明摆着。黄子韬真的问过我一个问题，你的数是什么？你是他在给你对口号。他在对我跟我对口号，但是我一直我是瞎说的。现在也很明显了，导演组让两个人因为是机器人妆都画的一样的。对对对，哇，你为什么要画一样？你们的机油已经从眼睛那儿渗出来了。
模仿人类，哎，他这明显一看就是为了节目效果，这就是人类，就是红雷哥，模仿了一下，哎，早上起来还模仿那个陈萍萍呢，后来就模仿不了了嘛，这机器人腿一直没上油，没上油弯不了了。你不觉得这形容的很像张若昀吗？说了很多新兴词汇。对。我们兄妹给您表演一个一句半。若云啊，若云啊，据我所知，你生活中性格不是这样啊。玩游戏他们有什么生活中的性格呀？我跟你说啊，他脸都红了，一定是头套都笑裂了。一会儿你那些这些粘的头套什么全让你笑掉了。我头套掉不掉跟这游戏没有关系，谁不想按照这个线索往下查谁心里虚，对不对？我都懂。你说我头套掉了，你头套哪儿去了？早掉了。若云，你记得吗？我们单独见面的时候你都是很淡定，红雷哥你好，然后很有礼貌的，你看你今天一直在笑。咱们现在有证据，咱们看证据们，大哥们在我们这儿没有证据。其实你看我们都是搞表演的，你们就看若云这个脸，咱们就静静的看着他这个脸的变化就行了。然后你再看啊，他这个脉搏我都不用摸，你摸你属于玩赖了，我就这么看我就能看出来。望闻问切，那你要摸他那个望闻问切，望闻问切不是特别稳，慌了是吗？是吧？有一点点。我说一个啊，哥，当时二皇子死，只有若云特别清楚，二皇子的死不是毒酒毒的。对，二皇子他是不是死于毒？我们还得把他拿出来，再解剖一下。没错，我们所有人都认为是喝了毒酒死的，只有若云说，不一定是酒毒死的。对，知道的这么详细呢？是。然后若云。小脸通红，现在倒下了，已经不堪我们的注视。你起来行吗？你让我们再看一会儿，你再好好坐着。完了，你这是穷途毕现呢，色厉内荏，肝胆相照。这么明白的线索摆在这儿，剧本杀你有这么好的线索指向，不好好玩？那你这不是谁会这么玩？只有凶手会这么玩，只有我们这儿的人会这么玩。你们这么玩，你们是跟节奏，对吧？这是里边是我是带节奏的，他是带节奏的。我带的节奏是顺着线索往下查，说明我好想好好玩。你好厉害啊，对吧？他们也想好好玩，但他们玩不来。红雷哥先踩的我，红雷哥没踩我之前，谁怀疑到我了？啊，互踩是有人要爆了才赶紧保另外一个呢，没人怀疑我，他上来踩我什么意思啊？如果我们俩队友的话，还听得明白不？听明白了。快给动手吧，你就别听了。办公室的案上有关于这个谁才是真正的神庙使者，找办公室不就完了吗？然后这机器人的特点是什么？学习欲望，恶作剧。那你学习欲望强吗？我学习欲望强，但是我没有这种人设呀。现在最重要的是神庙的机器人要两个人配合使用特殊口令，那这个特殊口令在死者身上搜到了一个89757，然后门口有一个特别大的42077，是不是就是这个两个口令？现在你这么感兴趣这个口令，就证明你更是了。你有学习的欲望。对，你有学习的欲望。你像我们这些人浑浑噩噩一天，浑浑沌沌，别把我们都给你说在一起。以我和红雷哥丝毫没有学习的欲望和知道真相的这个欲望。还有，我再说一个。你说两句。我记得今天若云哥叫三个大汉绑我，是不是喜欢恶作剧？后悔吗？若云还让他多说一句。他今天有点焦虑。那不叫恶作剧，那叫保命，兄弟。雅轩哥哥向你汇报一个情况，大家能听一下吗？就用不到半分钟我就说完了。说，我刚才观察那个小范同学拿他那牌子看，他这个手啊一直在抖，因为他心跳砰砰砰。你们就是如果真的是民的话，你们不要，要不你就举着这个东西举一会儿别动，来看看。
你们不要听这个，不不不，你们不要听这种什么水平都捡的人。若云，你谁说一句他都要跟踩？你停半分钟，这是什么样的凶手心态啊？是不是？咱们玩三十秒，没有说谁发一水包他都捡的。我跟你讲，什么叫水包？就是比谁怀疑谁，他都跟着说；谁怀疑谁，他都跟着说。因为他故意搅乱。对。我们是要去神庙吗？是吗？我们要找到他办公室案台，从那里他认清了神庙的一切，那里可以辨认出谁才是真正的神庙使者。那我们一起到院长办公室看一下吧。来，走吧。大人，大人，不好了！别吵吵，你没看我正在玩会玩 APP 吗？我跟你说啊，会玩 APP 里有超多简单有趣的游戏，可以边玩边聊。你赶紧先去拿手机，赶紧下载一个。会玩 APP 谁不知道呀？大家都在玩，我也下载了，但人都跑光了，咱还是先去抓人回来吧。哎呀，烦死了！郭宝坤，天哪！哇，追你们追的累死我了，你们都哪儿都先别去啊！你看啊，既然你们大家今天下午在逃跑的时候表现出了空前的团结啊，然后我们考验一下你们大家的默契，就是说有人会问你们问题，如果你们的答案是一致的，就说明你们有默契，就通过考验；如果你们的答案是不一致的，就说明你们没有默契，就没有通过考验。如果答对超过八题，我们就将给大家机器人的线索；如果答题没有超过八题，将获得不了线索。那我们其实这会儿可以研究一下，最好不要把机器人分两边都有哈。哦，那你怎么知道现在是两边都有呢？你不是聪明，你分析一下，谁最好不要分成两队比较好？你和谁不能在一个队里、啊、对，你和谁不应该在一起？你们坐飞船过来的时候是跟谁呀、啊？就这样，就这样，就这样啊、哦！第一道题，杨子的外号是小猴子，因为他属猴。三、二、一，你看看出来了吗？你有问题，你现在这个问题就编大了。第一期你已经知道我叫小猴子了呀，第一期结束的时候。我真忘了，我真不知道，我不记这些东西。没事没事，第二题。那英姐是叶赫那拉氏的后代，是还是不是？三、二、一。哎，你俩就不能拿余光等等娜姐吗？这等死了，真看不着。等死。哎，这还有这种步子，还有起哄呢，宝贝。这个，哎呀，这个挺有意思呀，二位。咋着？突然又怀疑，就错一道题就是得是机器人啊？但是也有可能是你俩的知识结构实在是跟不上，太不堪了。你以为姓拉就跟叶赫那拉有关系是吧？小宋也就算了，你怎么回事？主要是状态像那个后人，状态像。洪雷哥出演过黄渤的电影，但是都被剪掉了，是否是三、二、一？呀，哎，那边谁打的叉？我打了、啊，我俩都打了叉。李沁也不知道、哎，我根本不知道，我不爱看那些。我哪知道？我管你电影剪不剪，跟我有啥关系？哎，你不看你黄渤？不是你们外号叫什么？电影剪不剪？你对着镜头说，你说黄渤哥，你的电影我根本不稀得看。你说你对镜头说，什么你的电影，我的电影呢？什么？你别在这嫁祸给我啊！我跟你说，什么叫嫁祸？你刚才都留下证据了。我说的是你的片段删没删？问题是小猴子，你打了岔。小猴子，我是真不知道，我干嘛要记人外号？小猴前天晚上说的。我又不暗恋他，我你暗恋我，我还不答应呢。他为什么叫下山虎？你跳什么脚啊？
你这儿老虎不在家，猴子称大王。那天导演都紧念了，摄影都知道他叫小猴子，摄像都知道。确实，只有你外星人你不知道。机器人，机器人，机器人，外星人，这个错的有点离谱了。确实，机器人，对啊，我真不气。能不能现在就选？机器人是没有情绪的，好吧？你看不起黄渤也就算了，但是你看不起杨紫，我觉得有问题。啊，已经上升到看不起了吗？也不能说看不起，当时正在修飞船呢。赶紧快，快自爆一下我，我受不了。自爆了是吗？自爆了。我是平民。自爆平民。平民不叫自爆，平民还自爆？都说自己是平民，可以自爆吗？导演，他自爆信不信看大家。信信信。我太难了，我。红雷哥啊，有个儿子，今年3岁半，是还是不对？三、二、一，错，错，闺女，对，不是儿子，是啊，是闺女，那都是好朋友嘛，这样真能不知道吗？嗯，隐藏挺深的，我隐藏，我能不能自爆？我是平民，答对也要被踩。答对也错，爷爷。沙溢哥有两个儿子，一个叫安吉，一个叫小鱼儿，对还是不对？我不知道。我不知道。跟着我们走不就行了吗？这就说明我不是一个机器人，我要是我肯定左右两边。那我真不知道。你就是机器人，地球人都知道。机器人才要不想对呢。你就是机器人。沙溢哥靠这俩儿子录了多少节目？你还这能闭嘴？我不看，我都不看，又不看，电影也不看，没有节目也不看。答对的，对。你每道题都错，知道？我对娱乐圈不感兴趣。那你为啥在娱乐圈？我自己玩我自己的。黄子韬每天晚上必须开灯才能睡觉，是不是？三、二，这我真不知道。真的想知道啊！一，这谁？这我真不知道啊！哦，对了吗？尽管答案是错，但你们默契是对的，是不是？那肯定啊，他得充电呀，晚上。那个充电器，充电器呀、啊。对不对？他得充电啊！厉害了，我有第一种视角，晚上开灯。那他得充电，得充电，得充电，得充电。黄子韬因为吃过麻辣豆腐，把自己的牙崩掉了，有没有过这样的事儿？三、二、一。豆腐都能摆。肯定有吧，麻辣豆腐把牙崩掉。我这个牙是外星牙，碰到热豆腐牙自己融化是吧？因为我觉得它特神呢。你刚刚打了这个吗？对啊，我就觉得是在，而且我特别坚定，一定是，因为我觉得它就很神，这种事情在它身上就可能会发生啊，不然干嘛会有这种题？是它能干出来的事儿。你现在有点跳马脚了，我跟你说。随便吧。不是他可能哪一下不对了，上牙碰下牙就把牙碰碎了。啊、很有可能。杨紫是这么判断。很有可能，他说话老咬牙切齿。干出来这事儿了，我信。而且他说话老是，那样。沙溢在拍《武林外传》的时候，他有一个角色叫葵花点穴手，其实这个是姚晨给他设计的，是不是？三、二、一。小宋，你开始浮出水面了。我真没看过，没看过、啊，没看过。机器人啊！就我真不知道。快坐下吧，他坐正常的。他坐正常，因为他都不认识你是谁。年龄太大了。几几年呢？05年的。武林外传看过没？你刚生出来一岁，一岁没。武林外传人家才一岁，人凭什么承担要看你的戏的责任呢？当你知道沙溢哥哥的时候，他是干什么的了？已经是，也不知道从哪儿。就最近，你最早知道他的，他
他是什么身份？对，他是干机器人吧？机器人。那个胡可姐。啊，胡可姐的老、啊、因为胡可姐认识的他，是吧？以后你叫胡可姐夫就完了。胡可姐夫。太好了，这真是啥的？啊，那是谁？那胡可的爱人。男的。都有名了，胡可的爱人，对。说得好，小宋，机器人。这些也是子韬做的一个神奇的事情啊。子韬有一天跟自己家的狗聊天，把自己聊哭了，聊到第二天必须戴墨镜上班。绝对有。三、二、一。这个肯定有。哇，这为什么？好神奇啊。因为他跟人类没法聊天，他跟机器人呢。他真是哈、啊、你看他跟狗能聊到一块儿去，挺怪的。跟狗聊啥呢？那天那是很久了，那2015年的时候，那是我最累的时候。狗睡了吗？狗一直在听是吧？我都是狗陪我睡觉的。他在睡，你在说，当时是这样哈。我都跟他聊天。现在狗还陪你睡吗？那你带他来象山了？陪我妈，我不在的时候就陪我妈。杨迪他的大学的专业他不是学表演，杨迪是学编导的。三、二、一，我知道。这看得出来，表演系不收。怎么会呢？表演系要长这样也收，我跟你讲真的。我们学校导演多元化。哎呀，答对了也不开心这道题。大家对四道了，我们再对四道就可以拿到线索。好的，张若昀这个名字就是他的本名，不是艺名，是不是？三、二、一、一。哇，杨子。哎，杨子，你觉得他本名应该是？那我看八卦看错了。八卦说他以前的本名不叫张若昀啊。啊，你这什么八卦呀、啊、不是吗？不是，我就叫这个。你太八卦了。哦、sorry， 这不是八卦，是我以为是。不是，你看看我行不行啊。我很笃定嘛。杨子是错了两次吗？对。黄子韬错了三次，杨子错了两次，他俩错率太高了。不理解。宋亚轩他有个最大的嗜好就是吃馒头，所以他的外号叫宋馒头，是不是？三、二、一。娜姐是？我不知道、啊、我跟你说，娜姐是真的不知道。你为什么要看他？沙溢为什么要看他？你们俩人看他余光看完了以后才做了一遍，而且你改了一下，我就盯着你呢。我告诉你，你盯着没有用，导演没看见。我跟你说，他看他反而他没嫌疑，因为他想答对。对，不可能，他的眼神贼没鼠眼，他不是想要知道答案的眼睛。正确的反应，我们偷看的都是对的。哎、你凭什么帮他说话？我们贼没，我要突然跳出来给他说，因为我要帮每一位贼没鼠眼的人说话，因为骂到他们就相当于骂到了我。李沁他人生最胖的时候就是100斤，是不是？三、二、一。最重92斤，最重92斤，92斤。我天！杨子觉得不可能，对吧？因为我一直觉得他很瘦啊，所以就可能他最胖就是100斤吧。这个我认为杨子答的是没有什么问题，因为他嫉妒就行。你都没到过100斤，100斤是我最瘦的时候。这个错能理解，这个错可以理解。杨子不敢相信有这种事儿。红雷哥曾经演过章子怡的儿子。三、二、一。哇，我真没看。我的父亲母亲，这还能错吗？父亲的演员叫郑浩，军艺的。母亲是章子怡。哦，你瞧，这都不带蒙的，这是你咋对的呢？蒙的呀，蒙的，蒙对了。你看我们这儿，但是雅轩也是好人，雅轩一直扫着我呢，看着扫着你、嗯、是。这事儿深了呀，这事儿我们这边深了。
你们这边隐藏的太好了。我们是没有机器人啊，我们这边确实。沙溢的策略太好了，他就全对。他的策略太好了，全对。真厉害，真厉害，我觉得这个厉害了。杨子最喜欢吃的食物是米饭，不吃米饭会生气的那种，是不是？怪不得没下过一百。三二一，子涛错了啊。没有啊，没有啊。你是这样的，我只是一个过场动作，我一个过场动作，我玩不下去了。应该算，应该算，一个机器人就已经放弃了自己的原则，这不值得鼓励吗？被人类给机器人已经都被人类的善良所改变。我一个过场，导演，我一个过场，应该给予承认，给予承认。那算对啊。觉得杨子很像吃些碳水的人哈。嗯，导演怎么说话呢？你的脑袋是不是还不够圆啊？是上一条的姊妹篇，李沁体重，杨子米饭。我还有点生气呢，导演。我觉得以后开个饭店就专吃米饭吧，杨子米饭。妈呀！来这边。娜姐啊，比王菲小两岁，是还不是？三、二、一，怎么了？娜姐这是错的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但是雅轩，雅轩，我错了，你不对，雅轩是改的，所以雅轩你错了。息怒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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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息怒。何雅轩。你不知道胡可的爱人是谁，对，也就算了。你不会连王菲是谁也不知道吧？你觉得娜姐会比王菲小两岁吗？看起来这只能是小四岁啊！哎呀，你这个孩子，你让沙溢得逞了、啊、你。加油！来这边。洪雷哥会做饭跟黄磊的厨艺其实不相上下，对不对？三二一，他哪像是会做饭的呀？你不是会做饭吗？会零顿牛排。会零顿牛排你不是会吗？老衲这个你要错了，我可真怀疑你了。怎么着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都对的呀。对呀、啊，这个老沙可全对了，但你隐藏的反而有问题。你觉得我会是做饭的人吗？你跟黄磊在一块混那么久，怎么可能不会呢？这玩意儿也不能教啊。老大，你露了马脚了。他们在一块的时候也不是在太可怕了。这个老大是不会错的。完了，露馅了。我怎么露馅了？露馅了。露什么馅了？露了豆角馅了。杨迪的身高是1.70米，对不对？三、二、一，我想把你们全部轰出去。你先说1.70米是百度上的，对，那绝对到不了。我可以用我自己的事实来证明。现在梁，自己的事实来证明，那绝对不够。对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绝对没有那么高。你别那瞎说，我百度写的是，我百度写的是1.73米，那也不对啊，那也不对，那就以百度为准，对，至少减掉6公分。不用量了，百度写的1.73米，他说1.7米，你把我的哥说矮了，这回我明了。我承认我在百度作弊了，百度给我们安排的。以百度为准，那算对啊，恭喜大家拿到了机器人的线索。你看见我，我是机器人吗？我都疯了，为了赢。好了，就算你们通关成功，那我不拦你们了，你们走吧。走了。走。哇，哇。
这个地方要放一个什么？谁的牌子？名牌啊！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叶青梅亲笔信。叶青梅。不知道打开这封信的你是谁，但这说明你现在想进入神庙了。进入神庙需要神庙使者的卡牌，所以你必须找到其他的神庙的使者。切记切记，希望你能够达成心愿。号码早上有一个吗？七九那个什么？89 89757。还有一个我们看到4204077。这个地方有没有线索？你看画背后看一下，没有东西。这幅画是一对鸳鸯，这有七顶鹤，就跟数字能对应了上，你懂我什么意思吗？我们的门口就是42077。哎，你们看，这有一个女性要把这个牌子往这儿放。对，这个是神庙使者吧？这位女性像不像杨子？这就像我，哪里像我了？难道这像娜姐吗？像娜姐年轻的时候。她这个里边跟那个有细节不一样，那个是拿一个花瓶，那个是一个姑娘。这个线索有可能再告诉我们，那是个女孩，会有一个女的。花瓶呢？花瓶在这儿呢，花瓶在这儿呢。这里面有线索没？哎，朋友们，这有蓝色的光，你们看到没？那个是拿一个花瓶，这有蓝色的光。东西是在二皇子的遗物上拿出来的。哦哦哎哎哎，这本有了！哎呦我的天！一机器人常以两个人合作的状态进行杀人计划。二，两个机器人会以一些数字形式进行暗中沟通。杀人方式，两个人分别对目标产生身体接触并说出口令。啊，你看啊，咱都趴着知知道，你看有几个两个冷静的。不在乎，你们不在乎吗？杀人方式，两个人分别对目标产生身体接触并说出口令。咱们跟他应该都有肢体接触。那在死的时候有人说口令吗？今天大殿上肯定有些什么事儿，但是大殿上更混乱，甚至有什么事都没有人在意。李倩来，我现在我觉得娜姐印象特别深的是早上的时候，我俩去敬酒，娜姐跟二皇子喝了一个交杯酒，他俩有身体接触。我说让他们停止对你的攻击，只能让你喝，我来。我跟他是喝了个交杯酒，你记得吗？我也跟他喝了交杯酒，但我把酒倒了，他也倒了，因为跟酒没关系。他机器人杀人要触发两个点，一个是身体接触，另外一个是说出暗号。你是有身体接触的呀？他怎么可能跟他有身体接触？你也跟我一样啊，你跟他拽来拽去。你不用在这矛头又开始指向我。我是跟他喝交杯酒。真能演，哎呦，又开始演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！我演。你这个惯用伎俩多少次了？每次都是用那种好貌似看破别人的眼神。你就说你跟他喝没喝酒吧。我喝了。你身体接触没？我是接触了。这光被我认了好吗？这种种迹象怎么都像我。红雷哥，你今天上午有唱快乐星球吗？你是娜姐让我唱的。我没有让你唱，是我自己随便唱。你引导了我，我都不知道什么叫快乐星球。你应该说一句什么是快乐星球。快乐星球什么意思？就是那个现在的流行语。啊，我没有说过，我没有说过，我就是没有说过让别人唱。那你是不是机器人？我真的不是。刚刚那几个动作。我没有。刚才这几个都是机器人的常规动作了。
突然想到说，上午的时候突然娜姐 cue 我唱快乐星球，她自己先唱，我后来再想一下，沙溢哥也唱了，也就是说今天早上是我们三个人唱的，可是我肯定是平民，那如果是比较先进的语言，那就是娜姐跟沙溢哥，而且沙溢哥今天就很反常，一直在模仿那些宫女一直跳，我当时就觉得，我以为他在搞笑，对，他一直在模仿，对，这个细节，说不定我告诉你们四个跳的皇上最后看上我了。我不知道沙溢哥有没有跟那个人二皇子有身体接触，但是娜姐一定有，没有接触，所以我觉得很可疑的就是娜姐跟沙溢哥。我先接着那个杨子刚才说啊，我跟二皇子没有任何身体接触，碰了，我看见了。你闭嘴吧，我现在说你的事儿，我现在开始推胸了吧，黄子韬。黄子韬和谁？黄子韬和你。我为什么说黄子韬？在那个哥们儿说，二皇子不是喝了酒被毒死，在很早之前就中毒了，他是三皇子。不是，也别说这个了，他的意思是二皇子以前老被人下毒，所以百毒不侵了，所以不是毒死的。老被人下毒，谁下的毒？跟那个没关系。他能不能不要看前传啊？不是，我必须要把故事串。没有那么复杂。那个若云，别在外面去说这儿发生的事儿啊，我们节目上就是不是跟别的节目不是一个类型，咱们。咱们最后那个游戏开始的几局，我觉得你有意在搅乱。是大家都矛头指向你了之后，最后你没有办法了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。没有一道题答对的，没有一道题。对，你每道题都错，子韬。我要陈述一下，刚才李沁说的的确。我跟二皇子交杯酒，你不觉得你今天太冷静了吗？我冷静，那样的冷静，不是，我实在插不上嘴。你有插不上嘴的时候？当然有。您不是卧底那时候，不是机器人的时候，您是什么样？现在又是什么样？请看。你是我大爷，我真服了你了，你完全就是一小丑棍，你这是脑子有包了你，我直接就上脚了。你怀疑谁啊？我觉得，我也不知道。特别高明，我也不知道，非常高明。老衲，击个掌，你成功了。我怎么了？咱俩击个掌。我觉得他忽悠你又像第一期一样，他现在每一期都要把你拉下水。我怀疑林婉儿和那个沙溢哥，反正都是他。对，因为敬酒这一趴是最引人怀疑的，因为我确实看到林婉儿在二皇子那儿待了非常非常久。然后呢，费老师是最后一个去接近二皇子的。恶作剧那肯定，你看我们四张图拿走一张，他说我没有什么特别，就好玩，就非常明显的一个恶作剧的一个方式。哎，恶作剧让模仿不用说，宫女跳舞的时候在那儿模仿，感觉每一条都能对上机器人应该做的事情。对，而且丑态百出，丑陋不堪。对，咱推人咱不侮辱人行不行？你们的推理都对，但是我这波推理至关重要。我跟你说，他机器人无疑了，就算你不是，我也要先除掉你。你瞧这话，就算你不是，我也要除掉你。因为他自己是，他知道谁是，但是你肯定是。最有力的说服来了，你听好了啊，这幅画是一对鸳鸯。首先，机器人一定是一男一女。第二，这两幅图上的发簪跟发型，这一坨只有你是，你自己看，纯属巧合。那为什么其他的女孩都不是你这样的？因为我年长。年长你就要跟画中一样吗？我只能梳这样的发型。李小冉就梳的这个头发。哎，看好了，先不说沙溢哥，这身衣服的黑色跟白色的点点是不是这样的？这个鸟的尾巴是不是长的裙子？发簪是不是金的？哪儿呢？腰带是不是金色的？
手镯也是金色的。哪有？你怎么能忍受这样的时候让你跟鸟在那儿比？你自己看，比对，你过来看。我看不下去了，娜姐。娜姐，你坐下。娜姐该骂他们了。我觉得你就是说我是机器人，你也不能说我是个鸟。而且你的反应绝对不正常。我怎么不正常？你的卧底跟不是卧底的状态完完全全反差实在是太大了。你给我看一下你的牌子的数字行不行？一二七，这有七顶丹顶鹤，你的数字就是最后一个就是七。可是刚才你跟我说在大堂那个地方是四二零七七，对不对？也是个七，跟这有什么关系啊？都是跟七有关系的呀。你的牌子是七，那边的暗号也是七，这个丹顶鹤也是七，法簪也是你头上的法簪，你有什么狡辩呢？你还怎么狡辩呢？哎，还有你看看这个丹顶鹤。丹顶鹤的颜色，看好了，它的衣服，它的这个白色有没有？有。它的黑色也有吧？有。它的这个颜色有没有？有。我都不说什么，咱们中间到底经历了什么东西，到现在这一刻，我就咬定沙溢哥跟那英姐。子涛，哥哥，你听我说的对不对？行行，非常对。该给药吃了，到点了，该吃药了。他上一期就这样，衣服、裤子、哦，我承认了，我承认了，行，完事儿了哈。我有一个怀疑对象，是沙溢哥，因为太明显了。沙溢哥就是有镜头的时候，他让我教他唱歌，真会找时间。哎呀，那你机器人在学习啊，机器人。你觉得你最怀疑的是谁，弟弟？我最怀疑的还是沙溢哥。因为我跟着你走嘛，你救了我一命，我无条件信任。刚才来的时候给灌啥迷魂汤了都？我觉得我就直接，我不用说原因，指证了这个那英姐和这个沙溢哥这两个机器人。哎，红雷哥，你刚才敬酒的时候，我敬了，但是没有肢体接触。他让你干嘛了吗？没有。现在重点有俩机器人，这因为这本上刚才大家都看了，写的很清楚，触发杀人就两个要点，一个是肢体接触，一个是数字。肢体接触我是这么觉得，因为我们没有任务的人，我们随机都有可能跟他肢体接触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生活中很熟，我们还合作过戏，我也碰过他，李青肯定也碰过他。但是谁的任务是让你去跟他交杯酒的，这你就是有问题的。黄子韬的这个交杯酒，完全我可以把它理解为模仿，不一定作为说他就有这环节。第一个，而且带有形式感的，也就是说娜姐这个交杯才是有问题的。我觉得那数字就是一个障眼法，因为逻辑不通。然后别的东西在那个整个环节里边，刚才红雷哥说他没接触过，我没想到，因为我觉得最后一轮玩的时候，我相信我们这边四个人是好人，因为到最后几轮决胜负的时候，我们四个是真想赢。前面有人失误过，那个杨子跟子韬都失误过，但是很正常。为什么当时分组的时候我就不想换？因为我们这边四个都是同辈的年轻人，我们这一辈对彼此之间的了解其实是没有沙溢哥、红雷哥、南英姐之间这么了解的，所以他们其实不该错的，我们前面错了很正常。说白了，子韬那些问题我都不知道，但是就是因为我想赢，我用了一切方法尽量去赢。但是他们那边为了隐藏自己的身份，他们前几轮不能输，但是你注意到最后开始差一票两票，比分焦灼的时候，红雷哥跟娜英姐开始用掩饰的方法得出不一样的方案了。老娜，这个你要错了，我可真怀疑你了。我能接受沙溢哥是好人，在上一轮答题的时候他是想赢的。你俩就不能拿余光等等娜姐吗？小宋，你开始浮出水面了是吧？错，我的父亲母亲，答对了，答对了，我都疯了，为了赢。最后你那一米七零，我看我都疯了。他最后他确实是想赢，也许是他故意做出来的动态，因为他知道了所有的东西了，这盘赢了对他其实也无所谓。不一定，因为有没有这个东西，就是不赢的话就看不到这个，你知道吗？你是知道了，你觉得这线索不值钱了，你再说。不，娜姐是肯定定了。我给红雷哥分析了啊，我说呀，我原来怀疑他和子韬，可是呢，在最后一个做游戏的时候，我觉得红雷哥特别认真，
他也尽可能的想赢，他的精湛的演技确实是瞬间把我给迷惑了，所以我开始跟他分析，我说是不是娜姐，我说你不会做饭我都能感觉到，为什么娜姐回答错了呢？我的目的啊是想让他能相信我，回头就跟娜姐踩我说我和杨子，所以他肯定是坏人。红雷哥，对，我没有想到是这样的人。你以为呢？你还一直怀疑我。子浩，我觉得你说最对那一点就是黑衣服的人就是机器人。那我能不能有一个提议，投票从子涛这边开始？反正我跟你讲，这俩机器人不能剩一个，剩一个他们也赢了。投两个，那肯定娜姐跟沙溢。沙溢哥和李沁。那英姐跟沙溢哥。那英、沙溢、孙红雷，名都说不清楚了。孙红雷和谁？杨子。哎，乱杀了，开始。他想保沙溢。你怎么不投沙溢哥呢？把他送走啊！你应该。你应该把他送走，把你保留下来。啊，可以的。你这名匪了，这已经。好，沙溢。和谁？和谁呀？那英。红雷。红雷哥，黄子韬。那英姐，沙溢哥。赢了。那姐四票，沙溢六票。哎呀，太好了！行了，不操心了。那姐，沙溢哥。我那英，红雷哥。我们一个个来测。首先，那姐把你的牌子立到上面。再见，英子。冤不冤枉？永别了。啊，那这直接承认了。神庙使者1127号，登录成功。机器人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！我要回到我的快乐星球。快乐。要不等一下你同伴呀，娜姐。大伯，我冤枉你了。以后给我个身份吧，我没有身份可以，这样我更难受。按票型，先测子涛。我肯定不是。万一你是，你就有问题了。那我真的，我觉得下一期我不会再来了。那你别往那去。我是上班。我在搬东西。哎呦，那这个厉害啊，那厉害，那厉害啊！哦，若云呐、啊，若云呐、啊，啦啦啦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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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也不是。恭喜机器人获胜，请另一位机器人站出来吧。谁啊？请另一位。杨子！马上，我马上就到了。你是机器人吗？你是啊。一票都没有，大家对我真好。咱们七个。啊，不是，这不是七个，九十一个人呢，差不多十一个人。咱们都是来自五湖四海的各位亲朋好友，从五湖四海而来。范家来一个哈，大家从四面八方给我鼓掌。我们都是一群八仙过海的神仙。
就我说让他们停止对你的攻击，不停的让你喝，我来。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二皇子，请停止释放你的魅力。长公主敬完了，我们俩喝了交杯酒。哦，交杯酒，说啥了吗？我说，我要让大家停止对二皇子的进攻攻击。哎呀，快快快快！你应该说一句什么是快乐星球？是快乐星球是什么意思？就是那个现在的流行语。哎呀。你不抓着我俩不罢休是不是？哎，你是已经被抓了吗？来来来，谁呀？到达至死剂量得在太得是看最后一杯，最后一杯费劲。你玩游戏能不能不要老是提前把自己给自爆了？下一个一个了啊！踩一下这个杨迪哥，踩我范思哲，怎么了？但你从面相上分析是对的。说到长相，费姐应该嫌疑也挺重。那英姐是叶赫那拉氏的后代。这个，哎呀，这个挺有意思呀，二位。咋能突然又怀疑？就错一道题，就是得是机器人啊。但是也有可能是你俩的知识结构实在是跟不上。恶作剧那肯定，你看我们四张图拿走一张，他说我没有什么特别，就好玩，这非常明显的一个恶作剧的一个方式。哎，还有恶作剧，让模仿不用说，宫女跳舞的时候在那儿模仿，感觉每一条都能对上机器人应该做的事情。娜姐跟沙溢，沙溢哥，沙溢，沙溢，沙溢哥，沙溢哥，赢了。迪哥休息的时候一直跟我说他是机器人。对啊，我就是告诉你。你都没信，他不信，你都没信，一直说的是机器人的，我这天天说我不是，死定的全票通过机器人。沙溢哥，你知道吗？你这种玩家在剧本杀里面就叫抗推位，专门给人家背锅的。你看看这一期多少人替杨迪背锅，所以啊，你要想玩好剧本杀，还得多上了小红书 APP 学学，看看上面的科普攻略小技巧，勤能补拙，知道吗？长公主，我们回快乐星球了，守护神庙成功。神庙使者零四二六号登陆成功。我们要回到我们的快乐星球了。哇哇哇！我们真的来快乐星球了！哇塞，二皇子，二皇子就是八九七五七。欢迎你们来到神庙，我是庆余年人类救赎计划的负责人叶青梅。长公主和范思哲都是神庙所创造的机器人。神庙内的科技足以颠覆整个世界。然而二皇子却得知了神庙的秘密。哦，今天的大秘密。知道秘密的二皇子势力大涨，连出几大高手。全都杀了。为了防止秘密泄露，神庙派出机器人除掉二皇子。二皇子，二皇子，庆余年人类救赎计划是为了对抗冰川期丛林而创造的虚拟智能系统，目的是将此前的人类文明完整保留，但系统只能保留七天记忆，不断循环。我不知道你们现在所处的世界是否足以承载人类生存繁衍，但现在我把选择权交给你们。你们面前的按钮可以打开控制室的门，如果你们选择按下，将离开这里，面对残酷的真实世界废墟，经历生死危机，重新设法点燃人类文明的火种。这也是冷冻舱中的孩子们唯一的希望。如果你们放弃，
可以回到虚拟世界，继续循环。目前处于第420774循环，控制室门已解禁，是否开启连通外面世界的门？接受现实，接受现实。对啊，你得回到现在的。面对现实，面对现实啊！来，朋友们，来按这个，我们回到现实。面对现实。Yeah。哎呀，相当失败啊！我也挺失败的，一票都没有，赢了游戏，输了人格，没有人在意我会得到身份。不是不是不在意，而是掩藏的太好了。可不可以？我今天分析了这么好，但是你没有分析出来迪哥呀。我分析出来那英姐了。娜姐谁都分析出来，还用你分析啊？好好好，娜姐，如果不是我们自由说，你会想到是他吗？就你那脑，你别装了行吗？今天这一天我已经知道你的大脑的思路跟逻辑。要不是你在搞破坏，能这样吗？大家又成功录了一集，我们先请蒙太兄妹发给大家巧乐兹吃。想来个巧克力，可以，高兴。还是在这提醒大家，吃完以后这个雪糕棒不要扔掉哦。巧乐兹出了扫码100%获得现金红包的活动，大家可以扫描这个棒先生的二维码领现金红包，最高99元。友情提示哦，脆桶的码在撕口内侧哦。你说录得非常好的张若昀在想，在这个节目的气质是录得对的。这个节目其实就一群糊涂蛋，你知道吗？我准备这12期一直喊冤。我们这期需要投票选出一个金巧徽章、银巧徽章啊！大家集体投票。杨迪啊，我不配，我不配。我赢了游戏，输了人格，一票都没有。那种没身份全票通过了。那这样，金巧徽章给杨迪，毕竟杨迪是最后活下来的人。是的，赞同。赞同。零票逃脱。对，零票逃脱。银巧徽章，大家觉得？若云，若云，若云。可太聪明了。不，我觉得给沙溢哥吧。不。若云，给鲨鱼哥吧。我若云，你听哥的，就你走了之后，我还会被冤枉的，我还能得到金奖，我还有机会。好的，那我们把金奖徽章发给杨迪，银奖徽章发给若云哈。好，恭喜，恭喜。然后这期有个微博惩罚哈，就是大家在微博上模仿机器人，你是以视频的方式、声音的方式都可以。我们最后每个人用一句话形容一下感受。感觉成长了挺多的，然后迪哥好过分，他还把我当傻子玩。那说完了之后，弟弟没有跟我们任何一个人说过这个信息。弟弟哈哈一笑，真好玩，就走了。实际上就是刚开始的时候，卧底之间有一些对暗号或者破绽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其实容易去抓住的。对对对，就卧底之间对暗号的时候，大家还是听一下卧底说话吧。若云，就是觉得夸得出来吗？很新奇，对。咱们这是一个放松的空间，你该骂你也行。我觉得对杨迪的人品有了新的认识。你说你骗人孩子干什么？来，子涛。哎，就是去年发生一些事情，到现在为止，这是我第一个综艺，然后也是我真正缓过来能够开心的跟大家一起，特别就是不去想任何事情，就融入在这样的一个综艺里面。我每天都很开心，我特别爱这个节目。哎，太好了！来，沙哥，等你了。我不想说了，今天没啥可说，没啥可说的，全是眼泪了。来，娜姐。啊，要感谢就是《庆余年》的李沁和张若昀，你们的推理太厉害了。今天我最高兴的是看到了若昀和李沁。太正式了，我觉得还是很开心的。无论就是输赢也好，这只是一个游戏，但最重要的是大家在一起很开心。
太官方了。刚刚一直在说你太官方了。不是，你们从那英姐开始贼官方，你们太正式，我受不了这种聊天的方式。你像第十二期了，这是。但这是想说的，这是因为对单独这一期其实没有什么，就是很开心，真的，只是一个游戏。对，下一个听到没？这就是个游戏，不要再骂我了。我们最后喊出萌探的口号啊！萌探家族难得糊涂。山无棱，天地合。你还记得大明湖畔的夏雨荷吗？皇上吉祥，给老佛爷皇后娘娘请安。哟，还有容嬷嬷呢！你看我扎不扎的？你是不是前几天去本宫主场，只是溜达了一圈？哎呦呦，我曾妃的 C 位自己说了算。乘龙快婿这事儿我提过吗？女婿可以换啊，儿子是换不了。紫薇哥哥出来了，怎么这么多紫薇呀？啊！我可是你的亲生爸。谁是紫薇？看着我的眼睛。我真的是真的。他为什么当紫薇？我跟你们不一样。纹丝不动的演法。你还记得大明湖畔那个女的吗？啊！六机关。大型斥候。谁杀了姑姑？他跟你聊了一句话。映日荷花别样红。他孤立的背影非常像我娘。我理解他们，我爱他们。我真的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你是假的。杨子敬是为什么呢？我们一直赢了，是我赢了。你为什么要咬我？我现在谁也不信，我就把你们两个干掉就好了。给朕拿出假紫薇、真紫薇。上小红书搜剧本杀，参与萌探福利社互动活动，解锁线索锦囊，帮助萌探探得先机，全期更有百万开屏终极福利，快来小红书为你喜欢的萌探点赞吧。关注萌探探探案官方爱奇艺号，更多精彩内容等你发现。电视大屏看爱奇艺，就用奇异果 TV。来爱奇艺玩小游戏，和萌探一起找到线索，走出迷宫。爱奇艺微博、微信搜索豆芽表情，获取萌探探探案同款表情。海外用户下载爱奇艺国际版，多语言字幕，更多独家内容抢先看。投屏就用电视果，大屏追综艺，资源齐全，广告少，追剧必备神器。上微博搜索萌探探探案，参与互动，助力萌探欢乐探案。更多节目精彩资讯尽在新浪娱乐新浪综艺。百度搜索萌探探探案，观看更多精彩内容。使用百度输入法 get 节目表情包，赢专属好礼。京东自营手机以旧换新，老用户最低0元换新机。来新浪新闻客户端解锁更多精彩花絮内容。来网易新闻，关注视频频道超级 IPG。看新闻用 Zucker， 关注最新节目资讯。感谢微博、百度、快手、新浪新闻、网易新闻、百度输入法、喜点、Zucker、天翼视讯、鱼罐头、北京头条、速率、于老爷、美美娱乐、爱回收、橘子娱乐、中华万年历、爱豆影音资讯、超级一星网、WiFi 万能钥匙、观众网、西半球 APP、新鸟课堂、飞熊 APP、沃音乐、小鱼 APP、江西新闻、QQ 群、应用超级粉丝团、WiFi APP、防天下一只鱼、雷石旺、斗牛 APP、独角兽 APP、小蚁科技、想见你 APP、大饼营对本节目的大力支持。看今天良机与义会友，天哪，皇上好像爱上了。皇上有人下毒，什么东西啊？别伤及无辜，我们躲了点。我可以再来一句吗？痔疮，太爽，太爽不是词儿。我太爽了，怎么了？哎呦我的妈！不行，我得上厕所了。够了。哦，太恶心了。弟弟，帮我一下。让我来。你是不是魂飞魄散了？那还玩不玩了啦？红雷哥不守规矩的。啊！赢了！哎呦，蛮凉的呀！哦呦，有一点油啊！啊！红花萝卜不是？哎呀，
什么玩意儿？它真的在动！那我摸吧。哎呀妈！